今天给大家讲解的是桑巴的教学视频。首先，我们左腿弯曲，右手叉腰，5、6、7、8，打开我们的左脚 ，1 回重心 ，2 点头走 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甩头走1 and 2， 4个 3 and 4。5 and 6, 7, 8, kick 1, 2, pull through 3, 4, 5, 6, 7, 8, 收 1, 2, 3, 4, 5, 6, 7, 出右脚 8， 结束。今天的内容你们学会了吗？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每天学习拉丁舞一点小知识哦。